朋友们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视频。很多朋友都留言反馈说自己的痰湿比较重，但又不知道该怎么办。痰湿具体表现为大肚腩、腹部松软、人比较懒、没精神、口中黏腻、舌头胖大有齿痕、舌苔白腻、大便不成形且不规律。那么关键就是减肥也很困难，喝口水都会胖。根据这个问题呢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些相关的内容。为什么痰湿的人这么多呢？因为现在我们的生活实在是太美好了。夏天的晚上，跟朋友一起喝点冰啤酒，撸点串儿，熬个夜，简直不要太舒服。但是现在很多人，尤其是男士，在这样子经过了几个夏天之后，会发现肚子起来了。那痰湿体质的人呢，消化系统都不好，吃点就会觉得肚子胀，这是因为痰饮积留在脾胃，生成了内湿，始终会有这种胀满感，脾阳不足就总是腹泻，甚至呢，刚刚吃完饭就立刻要跑厕所。那么这种体质的人应该怎么改善呢？首先，我们知道了问题的来源，先要把痰湿的来源截断。这些寒凉的甜腻的奶茶、饮料、冰啤酒都要放假，包括生冷的水果都是生湿的。不吃晚饭吃水果，那么减肥是减不下去的，而且还会影响消化，会吐酸水。那平时在饮食的调整上，如果做不到，我们再怎么努力的锻炼也是白费力气。那么要吃什么呢？普通的家常饮食就可以了，多菜、少肉、少油、少辣，吃个7分饱就可以了。当然呢，很多家庭现在做饭也是非常好吃的，不输于专业的大厨，但是一定要控制辣椒和各种调味料的用料，因为这些调料会刺激我们的味蕾，激发食欲，让人不知不觉就吃多了。当然，你也可以理解为不要做得太好吃。如果这一点能坚持，痰湿体质的改善就成功了一半。此外呢，我们身体还有2个祛痰湿的药穴，可以帮助我们调理脾胃运化，增强代谢能力。下面呢，我们一起来认识一下中脘穴和丰隆穴。首先，我们要找的第一个穴位呢，是中脘穴。中脘穴在我们的腹部，我们肚脐直上4横指正中线上，就是中脘穴的位置，或者呢，是我们把肚脐和心口窝连一条线，这条连线的终点也是中脘穴的定位方法，就是中脘穴的位置。那中脘这个穴位呢，它是我们胃的募穴，募穴的意思就是脏腑之气在这里汇集，同时呢，它也是最接近我们胃部的穴位，一切的脾胃之疾都可以找它。对于脾胃虚寒的人来说，最好的方法就是艾灸。那我们首先呢，在家里准备1根艾灸条，或者是您有其他常用的艾灸工具都是可以的。那么艾灸中脘穴呢，我们手持艾灸条垂直于皮肤的表面，大约5到10公分，5到10厘米这个距离，以自己能够感觉到这个热量透进皮肤，进入我们的胃部，但是呢，皮肤又会觉得烫为准。一定要注意这一点很关键，不要把皮肤烫红，但是一定能感受到这个热量。手持艾灸条垂直于皮肤，我们进行定灸就可以了。也就是说呢，对照着中脘穴，垂直于中脘穴去定灸就可以了。我们可以看一下侧面，手持艾灸条，那记得一定要拿紧，一定要拿结实，不要让它掉下去，烫到皮肤。垂直于我们皮肤的表面，对准中脘穴进行定灸。那么每天呢，我们最好的时间是在上午。如果您没有时间，我们在晚上的9点半以前艾灸，其实也是可以的。那我们每天的时间不限，每天呢15分钟以上。如果您有时间，可以艾灸到30分钟1个小时。如果您没有时间，也要尽量保持在15分钟以上的时间。第2个要找的穴位呢，是丰隆穴。丰隆穴是我们人体的祛痰的大穴，很多人都知道它。那丰隆穴在我们小腿的外侧上，我们要找丰隆穴。那我们首先要确定2个点，一个点是我们的外踝尖，就是我们脚踝外侧这里，比较高的这块骨头是外踝骨，外踝骨上的最高点是外踝尖。第2个点呢，是我们腘窝这里呢，腘窝这里有一条横纹，是腘窝纹头处，这是我们要确定的第2个点。膝盖后方就是腘窝，我们屈膝的时候，这里出现了一条横纹，横纹的纹头处是我们要确定的第2个点。这2个点确定之后，在这2个点连线的中间点上
取一个中间点。那么这里呢，还不是丰隆穴的位置，再从这个中间点，像我们的小腿的胫骨，这是我们小腿前面的，也俗称是迎面骨，那么它叫做小腿的胫骨前缘。把这个中点到胫骨前缘，咱们水平的去画一条线，这条线呢，咱们沿着胫骨前缘量2横指，在这条水平线上，这个点才是丰隆穴的位置。那么找到这个点的位置之后，平常咱们没有时间去进行艾灸的时候，可以进行按揉，用拇指的指尖去按揉它。因为这个点呢，它是在我们这个肌肉比较丰满的地方，按压起来会有一些沉重感。稍微的用点力，要找到这种沉重感，左右腿的穴位是对应的，左右腿各一个，可以用拇指左右腿每天各按揉3分钟。那如果您有时间的话，我们可以每天按揉2到3次，每次左右各3分钟。这个时间不限，早晚都可以去按揉。当然，丰隆穴也是非常适合艾灸的。那么我们同样可以用艾灸条垂直于丰隆穴进行悬灸，或者是您中间也可以用自己常用的其他的工具，都是可以的。当然了，我们对于初学者来说，用艾灸条悬灸的方法也是比较好掌握，而且比较安全的。艾灸的时间呢，跟腹部中脘穴是一样的，最好的时间是在上午。如果真的上午白天没有时间，那么晚上其实9点半以前也是可以的，只要您灸完之后不会影响睡眠都可以。体质不是一天形成的，我们也不要期待说忌口3-5天就能改变它，或者是期待自己呢一边保持着现有的不好的饮食习惯，一边想着通过吃什么或者是按揉了什么穴位就能够改变这种体质。体质的改善更多的是我们生活方式的改善，很多人会把这种改善叫做养生。其实呢，我们所谓的养生才应该是生活本来的应有的健康的方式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希望学会的朋友可以每天坚持去做一做，长期坚持做一定会有很好效果。也希望大家可以把视频分享出去，让更多的人看到。咱们下期再会。